就是看到代数式嘛。那我就希望从代数式里面去想，你在这个代数式里面看到什么样的情况，才能让你去找到最大值或最小值。所以他只要我去找最小值啊，可是我就想啊，那难道没有最大值吗？我们可以去想一下，我没有问，但不代表你不能找啊。所以他考试就问你最大值，好，暑假有没有可能有最大值？用脑袋去想一下就知道，这怎么会有最大值？为什么你会觉得它没有最大值？你要多大？我 S 带很大，我这个根号开完之后就很大了。你带个100万进去，它会很大 ，OK 也会很大，它两个很大相加还是更大。所以你要多大我都有多大，最大值是不用看的，就它最大值已经发散，我称这个东西叫发散。好，那最小值呢？好来，这里明白吗？你看到什么？代数是它呈现出什么特性？距离公式好，什么跟什么的距离？两点啊，2点。想一下没关系，想多少算多少。2点啊，2点。对啊，就像我们刚才在范例18里面讲的，你看到一个题目啊，那你要去解释它。我们解释的时候，联立我就在想找交集。2个2元一次式，我就在讲直线。好，那今天我看到2个根号相加，到底要找什么？好，那刚才想说，2点的距离，哪2点？这是要思考的地方。如果这样看不太出来，那我就帮你改写一下。有没有办法把 a 减4的平方继续看成 a 减4的平方？可是我把25这个东西看成什么？5减0的平方。可不可以？好，那这个时候你会看到是哪2点？什么样的点距离公式会用这个减这个加上这个减这个的地方？就去想看看哪2点 ？S5和4里的距离，讲得好。对啊，所以呢，你要开始会学会把一个平淡无奇的代数式，开始想办法去解释它。所以他的第一个解释说，他看到根号就好像是讲距离。对啊，为什么？因为他看到平方加平方再开根号，就距离都会这样子做。那好啊，他就想了这件事情，所以这样子去想，这是好事情。可是呢，他的想法，记住，这样的想法过程可能也不一定是正确，或者再来，就是他这样子想的时候，他在把它转换成这个图形的时候，不一定也是转换成你要的。像比如说，现在我转换成这样，好，那我们再继续转换下去，请问一下，这个东西就会被解释成什么？按照这种想法，我就把它解释成 S， 老师距离公式没有再相加的，那应该就是相减减谁？减负4的平方，加上老师1嘞，那就1减0的平方。我就写好。好，那写好到这里耶，后面那个根号就代表什么意思？就代表 S 逗点1。按照这样的想法的话，是到谁？负4里的距离。那他把这2个距离怎样相加？那我们来看这2个距离相加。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把题目改成这样的一个图形构造。有没有任何帮助？有没有任何帮助就好。老师他有一个 S 逗点5这个点，不知道在哪里，但是我知道它 Y 坐标是5，所以我知道它 Y 坐标是1、2、3、4，我知道 Y 坐标是5，这有一根 S 坐标，所以这里有一个东西叫 P 点，它在高度5的地方游荡，因为它不知道它离坐标多少。好，那它要跟谁的距离？跟4里的距离，1、2、3、4，好，4里的距离在这里。我称这叫 A 点。好，那后面那个呢？他说还有一个点呢，叫做 Q 点，因为它跟它长不一样，所以它叫 Q 点。那叫做 S 逗点1。那 S 逗点1的话，它唯一让你知道的就是 Y 坐标是1，所以它在这里跑动。所以 P 在这条线跑 ，Q 在这条线跑。那后面他说他想要跟负4里的距离，好，负4里在哪里？1、2、3、4。好，这负4里。好，我们称这个叫 P 点。好，所以 P 点在上面跑来跑去 ，Q 点在下面跑来跑去，对啊，没错嘛，照这种说法。可是呢，他们前后是在同一个题目里面，所以他们的 S 坐标要不要用一样？要。好，所以我解释完毕了。也就是说，今天请你找到一个 S 坐标，把它找出来之后，画一条线。画好这条线之后呢，你就会得到一个问题。那个问题叫做：我在上面这里会有一个 P 点，我在下面这里会有一个 Q 点。我要你去找 P 点到 A 点的距离。
加上 Q 点到 P 点的距离的最小值。好，我这样问你这样讲有没有清楚？有清楚哦，好 OK。所以我如果这样子解释这个题目，那我的图形就变成这样的图形，这样能接受吗？可以哦，好，那我相信我在讲到这边的时候，在这个地方已经有同学说，老师你干嘛找这样？我先问你一件事情，你为什么不找这样？我等一下会讲另外一种看法，因为你有很多同学他大概会走另外一个看法，因为他知道走那个方向才能马上得到答案，他不会选择走这个方向。可是我问你，为什么不走看看？你走完之后，你就会看到另外一个题目了。你有没有看到另外一个题目？今天如果有人告诉你说，我有一个 P 点，它在这个高度跑，我有一个 Q 点在这个高度跑，那我在这里决定一个 A 坐标之后，请你找这个的最大，这个的距离加上这个距离的最小值。主要在这样看的时候，这个图形有没有办法让你想到一个好的解法？但是不可能，为什么？太破碎了吧？这个线段跟这个线段怎么那么破碎？好，所以请问一下，我可不可以把白色的代数式转换成橘色的几何特性，再把它画出图形来给你看？看到一个很恐怖的题目，就是这个题目，连想答案的机会都没有。为什么？你看不出来他在干嘛？你懂吗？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下一个问题。下一个方法，下一个方法很简单，就是老师你干嘛这样子看东西啊？对啊，第一个是 n 减4的平方，那后面25，你为什么一定要用5减0？习惯了，你喜欢25就是5平方啊，5平方你不是写5减0吗？对啊，但是我们现在不能这样子想啊，我们改成0减5好不好？如果你把它想成0减5，这个应该是大多数同学想要看到的东西。为什么？因为如果你改成0减5的话，它看起来就是 s 减掉4的平方加上0减掉5的平方，所以它的问题就是改成有一个点叫做 S0， 到哪一个距离？到4逗点5的距离。这个问题好像有点感觉，还是一样，但是这个一样呢，我们再往后拉。你刚才看的是1减0的平方，我现在帮你看成0减1的平方。好，来看一下哦。你看到的感觉跟刚才是很像，只是它变成 S0到谁的距离？到负4的距离。OK， 到这边有问题。如果你看到成这个样子，好，那我要问一件事情，我一样吗？但是我现在想要再重新画一个图，因为你现在想的东西跟刚才已经不太一样了。你刚才讲的点是40，我现在点是要45。你刚才点叫负40，我现在点叫负41。你刚才的点叫 S5，我叫做 S0。你刚才的点叫 S1，我叫做 S0。你有没有发现我把我的问题统一成一模一样的东西？有，好，那它有什么好处？所以我们把它转换成图形来写。它的感觉就好像一样，继续预设这个图形，我称它叫做 P， 它叫做 A， 它叫做 Q， 它叫做 P。好，那我先把 A、B 两个点坐标找出来。A、B 这两个点坐标，一个叫做4逗点5，4逗点5，1、2、3、4，1、2、3、4。好，那另外一个叫做负4逗点1，负1、负2、负3、负4逗点1，这叫 B 点。好，老师，你刚才的问题那个 S 逗点几哈，现在改成 S 逗点0，学一下 S 逗点0，只知道 Y 坐标叫做0，那 Y 坐标叫做0，就是你会在 A 轴上跑来跑去，可是 A 坐标还没确定。好，这个时候前面那个点叫 P 点，后面那个点叫 Q 点，老师你拍 Y 加两个长一样，为什么不要都叫做 P 点？对，我可以改两个都叫 P 点。好，那这个时候呢 ，P 点就是在 A 轴上跑来跑去的点。好，跑到了，就这个点。随便解。他要问我什么？他问我 P 到 A 的距离，加上 P 到 B 的距离，找什么？找对小值。好，请问一下这个题目有没有很熟悉的？就熟悉了。所以我们要现在讲的一件事情，就是一样的一个代数式但是在观察的方式走向不一样，比如像你也没有看错，没有看错，但是题目会让写不出来。两种方向看出来的题目是写不出来，跟很容易想得出来，这两种方向。大家看懂吗？好，那这个我想应该大家会解，因为它的招法怎么找？就是跟刚才一样，它现在是这样画，那就找对正解，这条距离就在找对方，知道了 ？OK， 那我就不用多讲这个接下来怎么解，我现在只要讲一个问题就好。
请问一下，我可不可以问左边那个问题？我可不可以问左边那个问题？可以，为什么？因为当我问完这个问题，你是算不出来。对啊，你告诉我，你看这个图，你知道我在问什么吗？不知道。但是你看得懂这个图？你看得懂有一个 P 点跟 Q 点，它一个高度在这里，一个高度在这里，它们共用同一个 S 坐标，所以它叫做 S5，它叫做 S1。那你今天问我它到它的距离跟它到它的距离，你在这个图你没有办法找到答案，对，所以你就会有求其式，改成用代数算出来，所以你就会写出这个式子，橘色的式子。橘色这个式子之后你看着它就好像看到白色的样子。看着白色的样子的时候你就不会再重新想成橘色这种解释方式，而是会重新再改变思考，变成绿色的想法。变成绿色的想法之后你透过这个代数式想成绿色这个想法之后，你就会画出这个图形。最后简单就解出来，你听懂我意思吗？所以我们为什么要把代数变几何，几何又要变代数？中间如果有一个人要做2次转折，那这种题目就是超难的题目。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今天看到我给大家讲一个题目是左边那一题的话，我画了一个图形，你找出 P 跟 Q 的最佳位置点，让它们2个线段加起来是最小的时候，没有办法想啊，因为那个图形已经作废，那个废掉了。为什么？那个图形根本没有发展性让你想，所以你就会往回推到白色的代数式，再从白色代数式最后又想到绿色的图形，你才能解出来。这样听懂吗？除非你在这个图形里面找到很好的解释方式。可是这个跟你平常看过的东西都不太一样，所以你就会觉得这好难啊，对吧？可是这样子流程改变，你就知道它不同。所以这个流程我们是希望透过这个，你解释的时候不要以为只要解释最好的那一个就好，有时解释错的方向，你可以看到另外一个样貌，那个样貌可能就是另外一种比较难的题型，那就是转弯的题型 ，OK， 这样子吗？好，所以是求你看一下。我不得不提醒几个同学来张敬选，那个，你们班上基本上大多数都很专心的，但是有几个同学精神状况真的是不太好，我真的要提醒一下，因为有时候也不是我不想要好好上课，有时候这几个同学睡着，有时候真的会影响到老师上课的情绪，尤其是都集中在你身上的时候，张敬选也好，吴玉曼也好。你们2个最近这2节课都不是精神很好，自己要注意一下。旁边同学帮忙提醒一下。如果有身体不舒服，要记得跟老师讲，让老师心情好过一点。原来是身体不舒服。如果是自己做起的话，自己调整一下。不然的话，上课我讲你尴尬，我也觉得我很尴尬。对啊。OK， 因为你都偶尔睡1-2次，比如说今天黄主角睡着，他前几堂课也没睡着。他今天一定是有特别的事情可以就休息一下。有时候一直都睡，那我就会开始觉得，你们数学课都先睡觉，我很受伤。对，好，那如果真的你看到数学老师就想这样，就开始从训练开始，我刚刚我的照片嘛，你就从看着我的照片看到不会睡着，这种就是一种训练，不错。OK， 好，这题结束了哦。好，那结束完之后，来我们看一下下一个问题。我抄掉了，可以吗？这样。那个 BA 会等于这个 BA 嘛？你不会还是会？但是为什么？你可以去想一下，因为那个图你看不出它的端。可是如果仔细去研究的话，我上次在那个电脑上面我有画一下，你可以找到一个很特殊的东西。所以我跟你讲，很多很漂亮的结果就是从这种看错方向解不出来，但是往另外一个方向解出来。你就会想，你看错那个方向跟你解出来的这个方向，2个有没有关联性的？他们基本上会有一个关联性在里面。有兴趣的可以研究看看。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下一个。我下一个问题很简单，我只要把根号擦掉，就是下一个问题。好，有没有看到下一个问题？有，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问题它就变成这样。我刚才擦太快，我应该把绿色的那个说明方式留下来。但是我把它擦好之后，其实它这个东西在看的时候，其实很容易就可以误解。可是因为我问的第一题，我现在在问第2题，这个时候大家不由自主就会把括号括上去。对，因为我问的问题其实就很跟刚上面那一题的灯号，干嘛？把灯号提上就好。所以如果你用那个图来解释的话，请问一下你会解释成哪一句话？请你在 x 轴上找到一点 P， 让它到 A 的距离
平方加上它到 B 的距离，平方找最小值。好，那我们还是一样很无聊问一下，那最大值答案还是83。对啊，有时候你不要说人家问了一个最小值，你就想说那最大值没有问就算了。有时候你最大值想一下，我会很直观的解释那个不可能发生的，那个已经发散掉了，可以的，这很容易知道它发散了。你就说带超级大的 P 点他说 A 的长度 ，B A 的长度超大的，再加上超大的 PB 的距离，就爆掉了。好，那如果你因为第一题所以接下来看第二题的时候，你会有这种联想 ，OK， 这是正常。对不对？这是正常，可是这个正常的背后告诉我们一个不正常的结果，就是根本没有特色啊。我学过 PA 加 BB 最小值的几何说明方式，就是这种三角形的两边长只有 B 怎样大于第三，B 小于第三边，对不对 ？OK， 好，那我们用那个方法找到最小值，我们也用到中垂线的特性找到最小值。可是我们没有学过 PA 加 BB 最小值有什么好方法？你有哪个几何特性？我以为你有想法要告诉我。好，你很好。所以这个时候有时候你就说老师，我知道这个根本就不用想那么多，为什么？因为高中只有4大不等式哪4大？2次算几柯西叠合。这个就干脆，你眼睛不要那么想到上面那个，你就单纯的把它看成什么？这不就是2次式吗？而且这还是1元2次式最喜欢的，对不对？所以这如果把它打开，那这个问题就解决了。懂吗？2s 平方减 8s 加 8s 就可以了。好，这里加16加25，后面加16再加1，就26加上32等于26加上16 32的话是58。OK， 我们就得到原来上面那个式子，你把它的所有的形状都把它打散，就好，那它就变成一个这样的2次式，而这样一个2次式就是抛物线而已。那这个开口项上有最小值，这个还不用配方，它都配好了。为什么？因为它没有一次项，所以它最小值就是什么？58，所以它会想小于58，所以最小值出来58。所以这一点快就解完。但是如果你受到，老师我的代数一定要想成几何特性，可以你想看看，你碰壁了，你再换个方法想，还是碰壁了。但是这个时候你就会回来。老师，干脆我还是继续留在代数，不要把它想成图形好了。真的你就继续代数式就好了。好，所以我现在讲的这种题目，你要懂得灵活进退，想错了再重想，再想错了就我不要离开代数式了，我再继续代数式想，解对了，这样可以吗？好，这是它的解法。好，但是我现在顺便把它连接起来，这连接很简单。其实这个问题它已经被整理成这个样子。那你就会觉得它有一个废话在那边，那就是加25加1，不是加26，你干嘛分开写？对啊，他故意分开写，分开写要有分开写的解释的理由。可是我找不到理由，那我就决定把你合并。合并之后我的问题再重看一遍，他想要找那整个式子的最小值，那我就相当于在找这个东西的最小值，而这个东西的最小值已经出现26这个并值，所以它不是变数，它不会再改变，它永远都是26，不会你 s 带多少它就改变，所以唯一能改变的就是它。所以请你找到一个 s 带进去，它会有最小值。好，那我现在不选择打开，因为打开就跟刚才的配方法是差不多的。我们现在反而是用另外一种观察，那个观察就是看着它之后，你想到高一下学期数据分析的时候，你有学过一个东西，叫做标准差。你有学过标准差？有标准差，他说我们班上有同学数学考 A 分，一个第一号数学考 A 分，第二个考 B 分，第三个考C 分，请问要怎么算标准差？每个人去减掉什么？平均的平方加上它减掉平均的平方，加上它减掉平均的平方，之后除以多少？3个人再开根号，但是我不要看到下面这里，我只要看到上面这里。你看到上面这里的时候，请问一下，那个时候算标准差，你 S 带什么？3个人的平均。好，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你要带3个人的平均？为什么不要带3个人的中位数？为什么不要带3个人的什么最大值或3个人的最小值来相减？为什么要选平均这件事情？为什么？离均差，对，他要讲离均差。那为什么你要去跟平均去找距离的差的平方？为什么？想看看
我们下一节课我们来想看看，为什么那个时候的标准差，为什么你的这个位置是要带平均，不是要带中位数？为什么不是带总数？为什么不是带最大值或者最小值？原因是因为你要这样子算，那你的 S 最好就是带那个数字啊。为什么？我们下一节课讲。好，先这样，先分享。就是教你这个要干嘛？你也不会用，对啊，我看彼此的痛，但是还是没办法，还是要痛。好，但是我可以告诉你一件事情，很简单，就是为什么他要找平均。这个道理很简单，就是说。标准差其实是要看你们班的分散程度和其他别人的分散程度的差别性，对不对？那你要跟别人做比较的时候，请问一下，你可以拿你们班最厉害的跟他们班最烂的做比较吗？当然不行啊！你说老师，我们班随便挑一个跟他们班随便挑一个来比较，这样也会觉得说不小心被你们挑到最好的，他们让你挑到最烂的，这样不公平嘛，对不对？所以他就会希望去找到一个群体里面的极值点。跟一个群体里面的极值点进行对等的比较。好，什么叫做极值点？举个例子，你想要跟隔壁班一决高下，好，大对接，100公尺好了，你一定派你们班最强的，那他们班可以派最弱的出来吗？当然不行，他也会派最强的出来。所以最强跟最强的对决 ，OK， 这就是一种可以做比较的对象。可是最强跟最弱对决，这个是大欺小。那你们最强还是输在他们最弱，那就另当别论了哈。OK， 所以我们是用极值点去做比较，而那个极值要么就是找最大的，不然就是找最小的。我们现在标准差的目的就是把不同资料里面的最小离均差，离什么的差找出来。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就是要找每个人去减掉一个数之后，平方的最小值是多少。所以这个东西怎么去找最小值？所以为什么要带平均？我们就从这个式子来看，这个是1年级学的嘛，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式子一口气全部打开，它有3个 S 平方，那会有什么？会有减 2ax 减 2bx 减 2cx， 所以会有减 2a 加 b 加 c 变 s。最后呢会加一些零零碎碎的常数，那不是我的重点。今天如果你希望把班上3个同学的数学成绩去减掉一个数，进行平方之后加起来，你想要知道这个东西的最小值，那这个时候没关系，我不知道它带 S 带多少，但是我可以知道这个式子，我可以把它打开变成这个。那变成这个之后，你就会看到你很熟悉看到的一个东西叫做什么？1元2次方程式。你把 ABC 当成数字，有没有看到？这是一个1元2次方程式，开口向哪里？开口向上。有没有最小值发生？有。最小值发生在哪一个时候？0点，好，0点 x 坐标怎么找？我上次有教过你，大家回忆一下 ，x 坐标怎么找？2a 分之负 b 负得正，就会发生极值点，你就会看到有一个很重要的现象发生，2约掉了，所以你的 s 要带 a 加 b 加 c 除以3，取下 a 加 b 加 c 除以3，就是在找这3个人的什么平均？想到了吗？有感觉了哈？对哈，好，所以我们可以确定这件事情。原来你在找一群数字跟某一个点的距离平方最小值的时候，其实就是带什么东西进去就好，带平均值进去就好。好，所以这就是标准差的目的嘛。不然的话，你们班的标准差为什么可以跟别班的标准差比？因为你们用你们班平方差的最小值，跟隔壁班的平方差的最小值进行比较嘛。他说一比较之后，你们还是比较小，那你们就是比较集中的嘛。他们就比较分散，所以要用那个最小值来进行比较。OK， 可以吗？好，这个我就讲完了。好，这个我就要擦掉了。好，擦掉之后，这一题我就解完。为什么？为什么这里就解完？这2个人而已啊，哪2个人？一个是拿4分的啊，这个东西叫做4分啊。这个人拿几分？哦，他拿4分啊。老师，他是 a 加4，你为什么解负 a 减 s？ 负4减 s， 因为平方里面随便加负号又不会怎样。可是这样子看起来有没有一个人考4分，有一个人考负4分？那我们要减掉一个数字的平方相加。那我们刚才才训练好了，找这种东西的最小值 s 记得带什么？这2个人分数的什么平均？刚好是0分。所以今天这个题目呢，我不是算出来的，我是知道要带什么会得到最小值。我知道我要带什么就有最小值，所以我把0带进去就好。所以带进去，等到16加16加26，拿出来50。
所以这是另外一种解法，这样可以吗 ？OK， 所以我要讲的一个是这种代数是它的世界非常恐怖啊，代数想不懂，好想跟凸起。哦，代数想不懂，结果会想到另外一个统计的逻辑。